据鲁中晨报，4月21日晚，美上生态公告，公司于当日收到中国证监会下发的立案告知书，因涉嫌信息披露违法违规，中国证监会决定对公司立案。与此同时，其还发布公告称，公司收到深圳证监局行政监管措施决定书，深圳证监局对美上生态景观股份有限公司采取责令改正措施。截至4月19日 ，ST 美上股票大跌近20%，总市值仅剩2.76亿元。较其最高峰的超120亿元市值已蒸发近98%，并且公司收盘价已连续10个交易日低于1元，存在可能因股价低于面值被终止上市的风险。公开资料显示，王莹燕，女，1967年生，中国国籍，无境外永久居留权，本科学历，技职专业，复旦大学 EMBA 学位。2016年，其以50亿身价首次登上胡润百富榜，成为知名富豪。2024年1月16日。北上生态实控人、时任董事长王莹燕因为操纵证券市场，被证监会实施行政处罚500万元。根据证监会的披露，2018年6月12日至2020年7月3日，王莹燕私募机构上海永树资产管理有限公司法人代表纪律35岁，实际控制吴某等113个证券账户，累计交易额近800亿元。然而，扣除佣金和相关税费，账户总竟然还亏损2.38亿元。证监会表示，除了操纵股价，王莹燕还指使北上生态长期财务造假，至2020年，公司连续9年虚增利润，合计高达4.57亿元。王莹燕被处以1510万元罚款，并终身市场禁止。